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玛雅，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睫毛毛流的一些调整棒。那这几个呢，都是我们露露莎品牌的调整棒。它外观设计非常有质感，它是一个古铜金的颜色。那我们还有银色的部分。那这些工具只是其中几样哦。其实露露莎他们出了蛮多的那个工具这样子。那首先呢，我来介绍这一支好了。这一支呢，它是一个尖头棒。那它的柄呢，相较另外一支会比较短一些。那其实它这样长度其实算，我觉得是一个蛮正常的长度了。对，那其实它是蛮常见的一个毛流尖头棒。对 ，OK， 那我们可以用这个尖头，这个宽度呢，我们可以拿来顺毛流。那尖头的部分呢，可以去整理一些歪七扭八的睫毛。好，再来呢，这一支它比较长一些。对，那它比较特别的地方是这一头，这一头呢，其实也可以拿来顺毛流。如果你要拿来顺毛流的话，用这里去顺毛流。对，顺完毛流你可以再用尖头棒去整理一下。好，再来呢，它这里另外一边其实还有一个很棒的设计，就是当你涂完产品要把它去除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用这一边去把产品刮除，把产品带掉。对，那它这样子的双头设计其实也是蛮方便的。好，再来另外一种呢，这个是我们那个努院长设计的，它是双头的，一头它是有一点点弧度，带一点弧度，然后一个尖头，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一个耙子状的。对，那其实这也是蛮方便的哦。就当你在顺毛流的时候，你就像梳头发一样，把每一根睫毛都顺得又直又正。对，所以而且这个好轻巧哦，这个比较重一些，这个很轻巧。对，然后使用起来也蛮方便的。对，然后呢，再来跟大家介绍检查镜。好，这个是我们露露莎的检查镜，它非常的宽大。那如果你要检查睫毛的话，你就可以这样子，这样看得懂吗？你就可以这样子检查，这样子检查你的睫毛有没有歪掉。对，因为它蛮宽大的，对，不放过任何一个角落。对，右边眼睛你可以这样子拿，左边眼睛也可以这样子拿，这个检查镜也是蛮漂亮的。这个是我们露露莎的检查镜，很大又很美，它可以零死角的去检查有没有哪些毛不正等等之类的。那我们比较一下，我们一般就是过去比较常使用的检查镜，大概就是这样圆圆小小的，它只能看一个角度，对，只能看局部，只能局部的去检查睫毛。那像我们露露莎的检查镜呢，就非常宽大，这样一照，你就可以整个一目了然的看到整只眼睛的睫毛，所以是还蛮方便的。OK， 好，这个是我们露露莎部分的一些工具。接下来呢，如果你想要知道其他的工具，那你可以继续看下去。好，这是我们露露莎的工具。好，一般常见调整毛流的工具大概就是这样子，是塑胶的。然后也有些人会用这样子的棉棒，然后再来是也有人会用牙线棒，还有些人会用这样子的，这个算是竹签，他们都也可以拿来用顺毛流的那个像这个棉棒啊，它的抓毛力其实是不错的。不过呢，你如果使用这样子的工具，它其实蛮吃胶的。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当你在顺毛流的时候，你的胶就会被它给带走，然后干掉，都不能用了。对，所以其实蛮浪费胶水的。对，那另外这个呢，我觉得它这个厚度太厚了，所以我觉得在顺毛流也蛮不太方便的。然后再来是它那个尖头，它的尖头会断掉，因为它塑胶的，会很容易断掉。对，然后这个是我朋友送我的。另外呢，它这个算是隐藏版的那个毛流的工具，但是呢，这个因为它太软了，它太软了，所以而且它其实也蛮吃胶的。你们可以就是去大卖场啊，或者去商店买清洁牙齿的工具，你就可以拿来试试看好不好用。你们都可以自己玩玩看。那这个其实也蛮多人使用的，它就是一个竹签。对，它其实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它这个尖头啊，它的尖头比较宽一点，所以比较不会去刮伤睫毛。它比较粗，比较粗一些，所以它比较不会去伤害到睫毛。对，这是唯一的优点啦。那其他的话就是看自己的手感，你自己适不适合去用这一支去顺毛流。对 ，OK， 那以上这些呢都是一些大家常使用到的工具。对 ，OK， 那今天调整毛流的工具就介绍到这里喽。大家介绍我是如何去清洁睫毛管理相关的操作工具。那第一个，我们要来清洁我们的工具，毛流的工具，调整毛流的工具。我会使用这个酒精棉片，把每一个角落都轻轻消毒一次。
那像这个缝隙啊，有时候会卡胶，这个盘子的缝隙有时候会卡胶，那我可能就会拿这个刷子把那个胶啊给它刷干净。对，如果说里面残胶了不好清洗怎么办？我们就泡水泡一下，因为水溶性胶水嘛，水溶性胶水遇到水它一定会融化，所以我们泡一下子呢，我们再拿来做清洁的动作，把那些卡在里面的胶清干净。好，再来呢，今天如果你的公主膜已经用完了，你要怎么清洗它呢？很简单，就是我们把它泡进去水里面，然后泡个几分钟，然后呢，泡完的时候呢，它会有一些胶水，都融化了，我们就把它拿出来，然后用纸巾把它擦干净就好，用纸巾把它擦干净，擦干净。你看这样子就会变得很干净，很方便。泡个水让它融化，就很好清。OK， 好的，这样就清理完毕了。最后一点补充说明，工具没有好用跟不好用的差别，只要是你觉得自己适合的，操作上来，是很顺手的，都是好用的工具哦。